2024年了 ，PS5 还值得入手吗？这个视频说说它的优缺点。首先，我们先看哪些群体适合 PS5。第一类，喜欢 PS 独占游戏的玩家。虽然 PS 独占游戏越来越少，而且很多游戏都是限时独占，但此时此刻还是有一些独占游戏的，别的平台玩不了。比如《蜘蛛侠2》，还有即将发布的《宇宙机器人2》、《GT7 赛车》、《美墨2》、《战神5》、《剑星》、《浪人崛起》等等。好，第二类，如果你喜欢画面好的游戏，也是推荐 PS5 的，因为 PS5 平台有很多这种游戏，比如《对马岛之魂》、《地平线12》、《神秘海域4》合集、《战神45》、《艾尔登法环》、《蜘蛛侠12》、《使命召唤1920》、《荒野大镖客2》、《美墨12》等等。这些游戏的画面是非常不错的，而且游戏的剧情、玩法、音乐等等也是很不错的。那我估计有些同学可能就要说了，这些游戏电脑不也能玩吗？没有错，如果你的电脑用的是3060Ti 或者4060Ti 这个级别的显卡，也是可以玩这些游戏的，而且画面效果不会太差。但是一块4060Ti 显卡单卡的钱就可以买一台 PS5 光驱版的整机了。可但是如果你刚好已经有了一台高性能的电脑，顺便玩玩这些大游戏还是不错的。如果你是纯粹为了玩游戏，还是推荐 PS5， 因为 PS5 的整体体验更好。把 PS5 连到电视上，我们可以摊在沙发上玩游戏，是十分惬意的。因为 PS5 是专业的游戏机，是专门用来玩游戏的，下载游戏、打开游戏、暂停、关机等等体验都是相当流畅的，而且省心。还有就是 PS5 手柄，它的触觉震动和自适应扳机效果，只有亲手体验过才知道这是啥玩意儿。比如全平台的小游戏《潜水员戴夫》，它的 PS5 版本手柄特效非常好。另外 PS5 还可以接 VR 眼镜、方向盘等等外设，可以大大提高游玩感受。下面再说说缺点， PS5 可以玩 PS5 和 PS4 版本的游戏，游戏数量很多，但是 PS5 版本的游戏比较贵，特别是新游戏一般得500多块钱，那次新的游戏，也就是新游戏发布过了半年，大概会300多块钱。当然了，也有一些大概100元左右价格的游戏，比如《荒野大镖客2》、《2077》，甚至100元以内的游戏也不少。如果你特别在意游戏价格，可以买实体盘，就是光盘，玩完了还可以卖掉回血。对于 PS 新手玩家，建议开个港服二档会员，可以玩几百款游戏，上面说的很多大作都在里面，特别适合新手。PS5 第二个缺点呢，那就是画面不够顶。3000块钱的 PS5 和20000块钱的电脑比起来，那个画面细节 PS5 是要逊色一些的。但是如果不对比，直接用 PS5 开玩，这个逊色的感受感知不明显。另外 PS5 里有很多都是 3D 游戏，有些人可能会晕 3D， 建议先到体验店或者朋友同学家，有的话先体验一下。关于 PS5 值得入手吗？这个话题可以讲的内容很多，以后有机会再补充吧，希望这个视频对各位有帮助。